生气？咱不偷吃。你真会猜，吃的都比你脸还干净了。我也没看到是谁偷吃的。来啦来啦！哎呦我的妈！元宝，来，元宝，有美女。美女就是我呀！宝子，快把我的虫子抓了！还磨蹭呢，一会儿跑了。你这柴肉了！真是辛苦你啦！你可太厉害了，棒棒的！没。你翻垃圾桶！说你呢，那屡教不改呢，怎么？看看你都给翻成什么样了！我把你关起来！哎，天，你看啥？你看啥？我又没说你。过来，元宝。你不过来是吧？不过来，我可关门了哈。你不是不过来吗？宝子门外有个坏姨盯着你呢，咋整啊？他说你怂的连门框都不敢出，肯定特别好抓。那你好好出门给他看看，争取把他吓跑了。你这样一条腿出来，他肯定不怕你。这也不行啊，你还得更厉害点儿。难道这已经是极限了吗？那你别动，我去开门给他看看。不走算了。宝子早啊。你好吵。你饿了那块儿不还有猫粮吗？看你长得像罐头。咱们这日子真不错了。宝子。
2天假，我想出去玩儿。我开玩笑呢，你至于这么大火吗？你别气了，我去给你开个罐罐。那开2个好不好？哎呦我的妈！元宝，准备起跑。3、2、1，对你那种心动，快失控，想不透，天黑了，想太多，怎么说？难开口，别让我再琢磨，再思索，等太久又擦肩而过。你小点声啊，听话，我这干活呢啊。吵死了！有没有人呀？拿麻袋把元宝装走。不许吵架！再吵架，你们都没有肉吃。元宝，劝劝他们。你小点声啊，听话，我这干活呢啊。吵死了！有没有人呀？拿麻袋把元宝装走。哟，想我了吗？乖乖，一会儿妈给你拿肉吃啊。想上厕所就去呀，喊啥呀？你不上厕所了呀，宝儿？我没带呀，我去给你拿还不行吗？宝儿，来给大家喊一个。你太厉害了，来，过来，来。你说是元宝啊，他天天让人给吃，一天给他就骂的可难听，可难听，而且拉屎巨臭。哎呦，
元宝。你不过来是吧？不过来我可关门了哈。你不是不过来吗？不给我正脸是吧？有肉吃。你喊啥呢？你再嚷嚷，我有肉吃啊！元宝儿，你小点声啊，听话，我这干活呢啊。吵死了！有没有人呀？拿麻袋把元宝抓走。小胖子，怎么我说错了吗？你真可爱，来摸摸头。我们都胖出双下巴来喽。元宝儿，干嘛呀这么横？你说普通话我就明白了。小胖子，怎么我说错了吗？你真可爱，来摸摸头。我们都胖出双下巴来喽。小胖子，怎么我说错了吗？你真可爱，来摸摸头。我们都胖出双下巴来喽。过来抱抱，先给我抱抱。我救！你这真小气。宝儿，我没带呀，我去给你拿还不行吗？宝儿，我没带呀，我去给你拿还不行吗？宝儿，过来玩逗猫棒呀，抓到有奖励哦，来呀！你没
没抓着呀。宝，过来玩。过来呀。我叫不动你了是吗？那我可把肉肉分给别的小猫咪吃啦。那你过来玩啊。你翻垃圾桶。说你呢，那屡教不改呢，怎么？看看你都给翻成什么样了！我把你关起来。哦，天，你看啥？你看啥？我又没说你。元宝。不许吵架！再吵架，你们都没有肉吃。元宝，劝劝他们。不许吵架！再吵架，你们都没有肉吃。元宝，劝劝他们。元宝。宝儿，过来玩逗猫棒呀！抓到有奖励哦！来呀！你没抓着呀。元宝。宝儿，我没带呀。我去给你拿还不行吗？哎呀，瞅给你委屈的，你想吃啥？元宝儿，来。元宝儿，有美女。美女就是我呀！宝，过来撸2块钱的。
当我在猫咪面前发脾气，气死我了！元宝，找啥呢？没有。嘿，你干嘛呢？什么样的家庭一天3顿都吃肉啊？你该减肥了。先摸摸手，犟，不知好赖。我不教你泡妞呢吗？没救了，元宝。哎呀，我忘了，下次给你补上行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老子出大事了，被人打赌输了，好多钱。关键是我没钱啊，最值钱的也就你了，把你押给他了。我跟他说1个月之内还不上才会把你交给他。那也会把你赎回来的。老子要女朋友不要？说正经的呢。那你等着，美女来喽。嘴可真碎，自己说，别说我没给你机会。这回赖不着我啊！被人嫌弃了吧？下次谈恋爱时别说话，跟我说。宝子早安。你好吵。你饿了那块儿不还有猫粮吗？看你长得像罐头。咱们这日子真不过了。真是气死我了！我跟你说了，你也得生气。咱不吃。你真会猜，吃的都比你脸还干净啊！我也没看到是谁偷吃的。元宝呢？宝子怎么不见了？我再找不着你，罐罐可就分给别的小猫咪啦。哦呦，原来你在这儿了呀！
没了。我开玩笑的。你别气了，我给你拿罐罐。宝子，快来！快过来看看我！要愁死我了，快帮我拿个主意吧。先等我一下哈。你看我穿这身好看不？还是刚才那身更好看呀？对呀，我都纠结半天了。不出门就研究看看。宝儿，你看看，把你那些零食分给他吃点呗。你是啥意思呀？干啥呀你啊？不分就不分呗。那你看看这死书，不都说了不分了吗？宝子，快来着点，你个大美妞跑去你那儿了。我让你拦着点，没让你骂人家。这颜值咋样？刚才你给人吓得看上也没戏了。来啦来啦！哎呦我的妈！元宝，来。元宝，有美女。美女就是我呀！能听懂吗？能听懂吗？不好意思，声音有点大。别生气了，我又不是故意的。我道歉还不行？那给你开个罐罐压压惊，开3个。我这个元宝就是那啥，他应该啥都听懂。每天下班说吃就是吃，不信你等会你看着。对，太正我了。看吧，他就只知道吃。你今天不才吃过吗？明天吧。不许吵架，再吵架你们都没有肉吃。元宝，劝劝他们。宝，我没带呀，我去给你拿还不行吗？他们在拆家。
小胖子，怎么我说错了吗？你真可爱，来摸摸头。我们都胖出双下巴来喽。